昨天理出来的东西已经部分拿到车上了，现在再给它装一下，把剩下的装起来放到仓库，直接丢有点舍不得啊。有些东西看着可能还能用到，那就装吧。已经到饲料厂了，本来这个仓库刚租过来是空荡荡的，现在已经被我塞满了东西，我还以为这边挺大的，塞不满。好，开始往里面搬东西了。这个沥水呢，这是阿梅不要的，我也给她拿过来放到这边。下次也可以自己放一些盘子，这个位置到时候再放一个电磁炉。昨天不是没来嘛，前天放了一个西瓜在水里面，这个包着的，里面应该没有碰到水。西瓜碰到水的话，放了这么久肯定不能吃了。不错，这个西瓜没有碰到水，这表明我等一下可以吃西瓜了，先放着。这是我之前做水泥地的时候多出来的一包水泥，就把它放在这里了。但是这个水泥非常的重，拿来拿去不方便，然后这个掉的满地是灰，所以今天想把它用掉。这包留下来的时候，我是把它准备放在这个卫生间用的。这个是淋浴的地方，预买的50的管子，但是之前没有把它挖下去做出去，所以在卫生间这个地方，我需要把这个水泥地抬高。之前也是没办法，因为师傅在做水泥地的时候比较赶时间，我也没时间给他挖，所以只能放在上面了。那我先去沙场，因为我沙子不够了，买4袋粗沙跟水泥搅拌一下，把它填平。在填平之前，我先把里面用木工再做一下处理。之前过来的时候看路边有卖沙子的，我现在去买沙子了。附近找了一个地方卖沙子的，想不到老板不在，白跑了一趟，要去其他地方再找找看了。刚才找了一圈也没找到沙子的，我也不想特地去找，等明天过来的时候在路上顺便带沙子过来。那么今天就干点其他小活吧。其他小活就是这个架子，货架朝外面部分给它做个遮挡。想到了我这边有很多的遮阳网，这种材料价格也比较便宜，就用这种来。还有货架这上面这种杆子我还有很多，就把外面多搞几层，这样子的话我这个遮阳网放上去就不会被风吹变形。那么开始吧。这个屏风已经做好了，是半透明的，用这个遮阳网来做有一个好处就是风可以进去。我还是用我喜欢的扎带跟货架的孔绑住，这样子安装非常的简单，把多余的剪掉。因为这样子不是特别的美观，所以我还要给它操作一步，搭配我这个木板，我要给它四周用这种木板包裹一下，但是我这个木板不够，我明天要去我的露台再拿一些过来再操作，今天只能做成半成品了。把这个剪好之后，我要放到门口挡起来看看。我这个货架挡在门口就是这样的效果，里面看外面还是比较亮的，但是外面看里面就没那么明显了。里面什么情况基本就是看不到了。就门口进来之后，往左边走就是我的门厅，然后从货架跟这边的一个地方进去，然后右边就是这个货架。如果大门进来往右边走的话，就是我放木材的地方，因为木材比较重嘛，放在大门口以后容易装卸。这条插座不知道之前是哪里弄来的，然后我想利用它做一个东西。我这个卷拉门是要用电的，我怕我有时候没电或者跳闸了，我在外面就没办法开了，要破窗而入，这样就会带来很大的麻烦。所以我准备用这个线，从那边有个洞，这个线也是房东总线进来的地方，我要把这个插头往外出去，然后里面的线接到电上，这样应急的时候我就可以在外面给里面通电，把门打开。好，开始操作了。
好了，我已经接好了，但是这一根不是带电的，这根是抽拉线，拉出来之后里面的插头才出来，这样子下次开关跳了或是没电了都可以应急用，也不怕被关门外了。好了，现在准备回去了，拜拜，朋友们。喜欢我的视频请关注我，记得3连哦。